我一个人独自在这马路上等着我的爱人。哎呦，好冷。小姐姐，这么冷的天，你一个人在这儿干什么呀？我新买了一件棉睡衣，想不想感受温暖的温度？我在这里等我男朋友，等我男朋友。等他跟我分手。哎呦！但我又不想跟他分手。可是又不得不分，又不得不分。哎，你看他来了。哦，我好像看错了。你确定？刚才我在前面说话，不知道你在后面干什么。